下的家，你今天还好吗？无论有多少变化，请记得走回家。昨天对我说的话，今天还记得吗？那些句句关心话，都是对你的牵挂。遇见你，喜欢你，只想和你在一起。想见你，很想你，猜不透你的心意，我不想放弃。一个屋檐下说出真心话，你的眼神诉说牵挂，在我心里悄悄说我最爱家，这是我最想说的内心话。一个屋檐下，今天还好吗？别再流浪，眼泪流下，别再犹豫，天亮慢慢走回家，两人一起在那屋檐下。卡婷，起来啊！我无爽快。我入去啊！你是安怎？感冒？迄个来无啥爽快，你进前拢袂安尼啊？就雄雄安尼啊，嘛毋知为虾米。安尼，敢要带你去看医生？毋免啊，也是你替我打电话甲学校请半工假。啊无请一工好啊？半工就好，因为学校要考试啊，我惊缀袂着进度。好，早顿我做好啊，敢要替你摕入来？毋免，你囥咧就好。你去替我甲老师讲，我下晡才去学校。好，安尼我打电话给老师，你好好休困。谁啊？去早要早敲电话。喂，小林阿姑有啥物代志？我顶摆毋是有请你问迄个直播公司的头家，你敢有替我问？问啊啦，就讲无问题，而且伊是阮大姐的男朋友，哎，一定会斗相共啦。Yes， 你敢袂当替伊甲我讲我下晡有闲，然后带我去见伊啊？你今日免上课哦？我今仔日请假。好啦，我等下先去洗洗，你下课到几暝？下课啊，要安怎约啊？啊，直接约伫因公司楼骹好啊？啊？你给我地址，等我一下。来。哦，好。佩武，我传真侪小求你，你拢无回。你来创啥？我答应你要陪你考试，我车伫外口，我载你去。唔免啊，阮朋友会来陪我。佩武，行啦，我的车伫遐。伊早顿讲者。食过啊。要是摕去啦，食饱才有精神考试。唔免。考完会给你卡付啊。庆元，你讲啥物？刘先生无爱签约啊？为啥物啊？大家拢遮尔熟啊，我就老实甲你讲啦。刘先生看到你的设计图，伊真无满意。我想客诉肯定爱换人做。伊有倒位无满意，会用甲我讲，我会用收到伊满意为止。咱这图就是安尼，在合约还未签进前，客户若是雄雄反悔，咱嘛袂当讲啥。不过你免烦恼，以后若是阁有机会，我会阁替你介绍。安尼，也是正月，你敢袂甲刘先生电话给我直接甲伊讲，莫经过你传达伊的意见，安尼我会阁较了解伊的想法，做出伊想要爱的设计。张友啊，陆先生是我的客户，你是阮公司合作的设计师，你哪会想要甲我讨电话，
甲我客户直接联络。你安尼，我以后哪会甲你合作？毋是啦，静源你误会啊！我无要处理客户，我只是想要知影陆西是到底伫咧想啥物，佮有伊介意啥物，我较好修改啊。因为这是你介绍我的第一个 case， 我当然想要做好。我拜托你，我即马真正足需要工课。是的，刘先生 case 就是无啊。毋过你敢袂记得顶届我甲你讲，我咧讲一个 case， 下暗我拄好要甲客户食饭，你敢要做回来，互因熟悉你？夜晚食饭。无要紧，无方便就说出去，我家己去买用的。啊，不要紧，我会用的。几点？好，你再甲地址传互我。多谢你，静源。你即马有较好无？好真济啊！我送你去学校。毋免啊，我家己过去停车。对啦，阴暗我要出去讲一个 case， 下口我转来。暗顿爱麻烦你家己伫外口吃。哦，拄好老师找我暗时补课，我嘛会靠我转来。你等我一下。互你坐客停车，搁有一个暗顿。好，落去洗哩。好。喂，喂，老师，我是卡婷。因为我即马也是无爽快，所以我敢袂当改请一天假。哦，阿姨哦，阿姨因为搁伫咧开会，叫我家己打电话给老师。好，多谢老师，多谢老师。喂，阿姑，我要出发啦，咱等下见哦，拜拜。这是我人生第二届打击，第一届是阮妈过生的时阵，迄个时阵我才拄甲佩凤做伙，是伊陪我度过迄段艰苦的日子。毋那伊，伊的亲人嘛同款。所以后来佩凤过生的时阵，伊的亲人足伤心，我就决定要陪因度过这段日子，陪咧陪咧，就到即马。喂，你陪配合考试敢有顺利？伊考了啥款？伊无参加考试，我即摆甲伊伫咧病院。哈？恁伫咧病院？是安怎？伊早起一朋友学倒摆要去考场，结果出车祸，骨头断去。恁伫咧倒一间病院？我即马去找恁。免啊，已经检查好啊，我们等去店里啊。安尼我去店里找恁。这里。你有要紧无？先坐来才讲啦。哦，先坐者。去办嘞，谢你。这里，再好。倒来。
你替我照顾伊，我去看物件，我等下送伊转去宜兰。我袂转去宜兰，你唔转去宜兰，谁要照顾你啊？你啊，我要开店做生意，我安怎照顾你？算去，我家己想办法。尤佩瑜，你卡拢想甲安尼啊？莫遮尔囡仔性啊！这是我甲交欢遐之间的代志，甲你无关系。我已经甲恁爸讲好，一定会送你转去，这个代志无通参详。交欢，无安尼啦，我开车送恁去。佩瑜想甲安尼，你着专心照顾伊啦。我才无爱互你去阮兜咧。杨佩瑜，你莫闹啊！我好，俺就麻烦你啊。交欢遐。穿甲遮尔水，哦，我想讲要见重要的客户，也是打扮一个好。无毋对，第一印象确实真重要。你安尼做就对啊。我甲你讲，等下咱要见的两个客户是建设公司的经理甲副经理，因拄去好一个大型的社区，要做20间样品屋的装潢。若是当食到，咱就趁大钱啊。警官，真正真多谢你互我来。我有准备一寡资料，拢是我伫远庭做过的 case，等他说客户。这拢免。今日咱来吼，就是食饭、啉酒、开讲。应酬就是甲气氛舞好，气氛好，坐落来，啥物拢好讲。你入去就摕这设计资料互人看，就甲气氛拍歹，你知影无？歹势，我无想遐尼多。啊，搁有，你甲因无熟，等下入去你免讲伤济，一切就交互我，你只要顺我的话讲就好啊。OK？好，我知影。行。两位歹势，我今日迟到，我家己换3杯。等下，你毋是有开车？开车的人哪会当啉酒啊？哦，安尼我替伊啉。头一个见面，请恁多多指教，来。好，酒量袂歹哦。阿伯请教美女叫什么名？您好，我叫张有冠，头一个见面。这有我的名片，请恁以后多多照顾。来。远庭事务所，这敢毋是江林河江大建筑师的事务所？啊，对，阮两个是同事。失敬，江建筑师哦，真正足优秀的。之前阮生地起一间大楼，就是甲伊合作的。迄个 case 我会记，我有参加。想袂到遮尔侪年前的 case， 阁会当互恁学咯。我想恁好若是知影，一定足欢喜的。我早就听讲江建筑师有一个真厉害的同事，想袂到今仔日会当看到本人。张小姐，久仰啊！真正久仰，来，我敬你。哦，来，啉一杯。来。这，先落车。来，不要喝。这里，我喝。哇，恁兜是开民宿的哦？对啊，咱入去啦。说哩，较慢的。说了。免，交欢遐你要扶好。我就天。加较慢。哎呀，安尼拍石膏，骨头断去啊！照过电工啊，医生讲是闭锁性骨折，无算严重，所以唔免开刀，只要休困6到8礼拜就会当跳石膏。我好好一个查某囝教予你，你煞家己照顾变安尼，阮到底是欠你啥物哈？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。别再犹豫，天亮慢慢走回家，两人一起在楼檐下。
我好好一个查某囝交互你，你煞甲伊照顾成安尼，阮到底是欠你啥物啊？好啊，人无代志就好啊。骹拢断去啊，这叫无代志哦。安尼爱偌严重，才叫有代志啊。是我的毋对，我应该要坚持送配偶去考试。我无尽到责任，真是足失礼。我的查某囝只要甲你做伙，拢袂有好代志。若是配有重视啊，拢甲3岁啊是要安怎哈？你敢会当阁陪我一个查某囝？阿姆，配话伤无算严重，你免受烦恼。伊是啥人啊？哦，伊是阮朋友，嘛是配偶的厝边。阿姨，配偶是伫我迄面厝以外的，我会负责任。我即马敢若剩配有一个查某囝，我袂当顾伊出代志，我会袂堪的。阿姨，真正足失礼。你讲搁较侪解释咧，配方拢无可能会转来。你害阮兜减一个查某囝，你用一世人来补偿拢无够，你赔袂起。是，我知影。有够，你讲啥？恁查某囝发生代志，伊家己负真大责任，你袂当干来怪交还。要是你上准伊性地好，上准伊一定会自责，所以甲所有毋对拢撒对伊身躯顶，安尼你心内就较好过心。谭文琪，我的大汉查某囝，就是交还害死的。当初若毋是伊带配方去呛水，配方对伊袂死，伊到怎个会好好陪伫我的身躯边？无毋对，交还当初是无应该答应配方，陪配方去呛水。伊陪伊去，是应该顾好。要毋过你呢？你袂当因为拣一个查某囝，就要叫人的后生来陪葬啊！这几年你利用交还的罪恶感，甲伊绑伫羊角，你用这种手段到底算啥？你别啥呀哈？交还，你为啥带这个亲的人来管阮兜的代志啊？莫名其妙，你凭啥物啊？凭我是交还女朋友。恁查某囝的代志是意外，我真遗憾。要毋过遮尔侪年过去啊，你家己行袂出来，嘛袂当叫交还甲你做伙活甲遮尔痛苦。你安尼做真自私，你敢知影？好啊，莫搁讲啊。你莫名其妙，有够无礼貌的！你赶走，我别看到你。好，你敢会当好好讲话？出去！好啊。你神经病！无看过遮尔无讲道理的人。伊已经真艰苦啊，你为什么搁讲遮尔重的话？所以你一直忍受因利用你的做一勉强你，拢无爱反抗。较算会当互因心内较好过，我无要紧。就是因为你安尼一直忍耐，因一家人才会软头前去食你到到。交还，配偶甲因妈安尼对待你，根本是甲你当作配方的祭品。阮妈过身的时阵，因嘛是安尼陪我行过来。我只是想要等因上生的时阵，会当斗3工。斗3工嘛要有站在啦。你敢有想过，就是因为你的态度无够坚定，又在代志变成安尼，才会互因有理由安尼一直痛苦。这件代志我会好好处理，你先忍去。你袂跟我做伙走，我是要当去互骂哦。我会留落来看配偶的状况，还有阿姨，我嘛袂放心。你先忍去啦。你要留来受罪，随在你啊。交还兄，你敢真是甲迄个陈文琪做伙啊？问这在创啥？而且你应该叫伊文琪子，无大无小。为什么要叫伊文琪子？我毋是囡仔。而且迄个陈文琪有讲，
伊讲是因为即摆伊无男朋友，才会赶紧找后一个。假使你即摆甲伊做伙，就是互伊利用啊。伊才毋是即款人，你莫对伊有偏见。伊就是即款人，伊是双面刀鬼，大家拢讲一套做一套。啊你咧？即摆无去考试，刷来要安怎？无安怎啊，就衰头路啊。杨佩瑜，你袂当搁遮尔囡仔性啊！你的人生刷来要安怎过？你爱好好想看觅。你真是袂当期待讲，我会当一直照顾你，知影无？为什么袂用啊？阮阿姊已经离开阮啊，假使连你嘛离开，我甲阮妈真是会痛苦死呢。你好好休困。杨啊，你有要紧无？我无要紧啦。袂用呢，你啉甲水茫茫。我头我送你去。我想要当去休困啦。我送你去伫啊。我啊。无咱找一个舒适的所在困啊，啊？好啦，哎，行，行。我头啊！你莫过来，我讲伊去刷拖，行。你莫过来，你酒醉啊！你紧来休困。青菜跑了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边。一个屋檐下，今天还好吗？在流浪，眼泪流下。你那青菜跑人啊！林豪，是咧，惊到你啊！你是张友员吼？我毋是江林豪啦，我是因小弟江林杰。哎呦，这碰伊真舒适呢。阮阿兄真够享受哦。你敢要啉茶？敢要录哈？歹势无，去这个样吼。唔好，多谢。哇！来，多谢。我有车卡停下批问你回灵机的时间，想讲你个会用去接你。哦，其实免遐麻烦啊，台湾真方便，有 MRT 坐就够啊。无亲像我伫非洲，无车就敢若无卡。即摆我的钱包毋是互人抢走，我无钱坐车，我就想讲，我就伫路边找人载我。迄天知影我找偌久？我伫迄个草埔一直行2工，才拄着一台拖拉库呢，足罕的。你是安怎一直看？无啥啦。我知影，你感觉我甲阮阿兄真亲，阮是相生啊。也毋过你详细看，有一点仔无共款。你看我的鼻啊，
其实比阮阿兄的较大。然后我的下海有无？你对这个角度看有无？比较尖。有，差一点我袂记。卡婷，你紧看，是谁转来啊？卡婷，应该袂遮尔早就困啊。阮查某孙仔无伫哦。补课敢有补到遮尔晚？喂，喂，老师，我是卡婷。因为我是无爽快，所以我敢袂当改请一天假。我看伊应该是走课啦。卡婷才会走课咧。喂，老师你好，我是江卡婷阿姨陈友冠，恁补课刚结束啊？哦，今仔日无补课。好，我知影，多谢多谢。叮咚，我又着啊！这二条顶面有地址呢。桃园市？伊敢有朋友住伫桃园？无啊，也毋过阮故乡伫咧桃园，伊去过一届。阿姑，安尼我要出发，咱等下见哦，拜拜。伊一定是走去你的故乡，可能是去找伊的什么阿姑。我随打电话转去问。本来是想要请友互顾斗相共，结果伊甲阮大姊竟然分手啊！完全看袂出来，讲切就切，害我拄则歹势拒绝。无要紧啦，我无差。你无差，我有差啊！阮阿嬷若是知影阮大姊又搁分手，我甲你讲，一定吵吵闹闹。系啊，是张友啊，伊一定是知影我无去补课，转去一定细细念，烦死。好啦，安尼你去转去，怀念嘛才晚，我要来转啊。好啦，今日多谢你，虽然你无斗相共着。哎呀，无啥啦，搁安怎讲，你嘛是我的卫生女啊。行，带你去坐车。等者。哦，阮爸，这袂当无食，袂好电视。喂爸，我毋是有甲你讲过啊？今日晓你要顾槟榔担，我去迄边补习啊。卡婷哦，我无看到伊啊。伊哪会甲我联络啦？我甲伊无啥熟啊。啊？你讲日子要转来哦？可有卡婷的阿姊嘛要来？阿公，我是卡婷，你讲我阿姊转来哦？阿姨，你要困哦？哎，无甲遮做完哦，困袂去啦。我来了。啊哈哈啊！好啊。以前吼做这个代志，有配方伫咧，哎呀，有够紧的啦。伊吼只要伫边仔看我做吼，伊就知影我等一下吼需要啥物，早就已经替我吼，甲物件拢准备好啊。哎哟，我做起来吼就顺嘞。配方伊一定拢真大心。加多啦。好。来。哎，你看这块无？你望看觅，你看这个花草啊，是毋是真水？真水。
我本来是打算用这块布做一领旗袍给佩芳，予伊甲你订婚的时阵穿。可惜啦，阿妹夫来替伊做，佩芳就已经走啊。我一定拢甲你当做囝婿咧看待，嘛毋知影为虾米我的查某囝拢会介意着你。佩瑜介意你是看会出来啊，你嘛真介意佩瑜啊，啊无奈定甲伊斗阵对无啊哈？阿姨，我对佩瑜毋是迄种感情，我只是甲伊当做小妹尔，而且我有女朋友啊。啊？你讲拄则走去迄个查某？哎哟，伊甲你无适配啦！我一看就知影。哎，你要困之前爱食的药啊，我放在柜台遐哦，会记得食呢。哦，好。你毋是真爱佩芳，佩瑜甲姐姐生甲足像的，而且恁拢实在遐尼侪年啊，互相真了解，搁安怎拢比迄个查某较好啦。恁两个做伙会较适配啦。我确实真爱佩芳，只不过这甲佩瑜完全无关系。佩芳甲佩瑜因两个姊妹仔感情真好。佩芳伊走啊，佩瑜就甲所有感情拢放伫你的身上啊。伊介意你这侪年啊，你敢无感觉你对伊有淡薄仔责任啊？敢讲你忍心就甲伊放下毋管哦？我会照顾伊，只不过毋是用甲伊做伙的方式。为啥会袂用的咧？哈？你就甲佩瑜当作是佩芳，共款来疼惜就好啊。阿姨，感情毋是会当安尼交换的。这佩芳甲佩瑜拢是我有生10个月生落来，对我来讲拢是同款的啦。自从佩芳走了后，我的心就敢若是破一个坑，我安怎补拢补袂起来。大概若看到这块布，我的心就就痛就痛的。我就在想，我还有佩瑜啊。假使讲，我会用甲这块布做互佩瑜，安尼就会当完成我的心愿，就会用甲我心肝内迄个坑补起来啊！你就当作成全我这可怜的妈妈，好无啊？啊？阿姨，你唔通袂记的，佩芳是因为你才走的，假使你心内会得过，你想要安怎就安怎啦。有你啦！啊，你嘛有影真害呢，这晚你甲卡廷带来世界偌傻，若是发生什么代志是要安怎啊？对啊，毋管要创啥，还是爱甲厝内人讲一声。竟然阁骗我讲去找晓丽补习，这手囝有影是欠拍。你莫骂伊啦，其实是我主动找伊的，恁要骂就骂我啦。你若真正是我的查某孙，我毋若爱骂你，我会处罚你。加在你毋是。有日啊，去二楼，是我主动掏钱罚跪。啊，哈什么啊？即马随去。嘉诚，卡廷弟替尤里留一寡面子啦。你有关江卡廷，你走来遮创啥？伊规工拢甲尤里做伙，
两人毋知咧比啥梦。无几工哦，我下课才去找伊的哦。你是安怎要逃走厝？啥物叫逃走厝？遐本来就是我的厝的，莫名其妙。好啦，啊着有代志慢慢仔讲就好啊。阿祖，我是真是有代志才会来遮啊。你骗我，搁骗老师，好啊！我颠倒要听看卖，你为着什么代志来遮？我来讲，着大姐男朋友友好哥啊，伊毋是开一间直播公司，我想讲卡廷有在做直播，所以我着带伊去拜托友好哥做伊经纪人，就安尼，无做歹代志，嘛无出去耍。我就是无想要互伊做直播，你介绍经纪人互伊创啥？我就是讲安全啊，伊最近毋是拄着变态，若是有经纪人甲公司。安怎？你即马知影原因吗？欢喜啊吼！卡廷，莫安尼甲恁阿姨讲话，伊才无感觉伊是阮阿姨咧，伊感觉伊是阮妈。歹势，我看迄个门无关，就家己入来。有啊，车锁匙。林豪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遇见你，喜欢你，想和你在一起。有啊，车锁匙。林豪。我毋是江林豪啦。我是伊的上新的小弟江林杰。哇，恁真正生了足神的呢！我俩真讲林豪哥，歹势哈，你好，我是友我的阿嬷啦哈。哦，阿嬷。嗯。这位应该就是友我的爸爸好，阿伯好。这位是。这位是阮太太林峰。哦，阿母好，叫我阿姨。哦，阿姨好。这边介绍啊，这我熟悉，阮查某孙啊。林家姐，你总算转来啊！是啊，这我无看，卡婷，你大汉啊。好，有啥物话转去才讲，紧落去。无，既然拢来啊，就大只暗才转去啦。对啊，规定明仔载是拜六，卡廷毋免上课。哎呀，无啥好啦，我甲卡廷的演奏会困，伊要安怎？厝内也无空的房间。拄好幼莲去高雄出差，房间无人大。恁家会当困幼莲的房间啊？我是感觉无啥好，而且伊拄落回灵机，一定也袂惯势。袂啦，我本来就是心态练雅思，倒位拢会当做厝。运气好的时阵，会当困在草坡，运气若歹，沙漠啊、雪地啊、蓝马地，或者是迄种落骨霾，我拢困过。哇！这有眠床，我就真欢喜啊！好，安尼好啦哈，拢这样话，大落来好啊，大落来好啊哈。哇，眠床呢，感觉足舒适的。哇，好久无倒在眠床啊！哇，阮嫂啊，厝内环境袂歹呢。接入来。哦，阿伯，你好。在遮困，敢有关系？袂歹啊，足好诶。好，坐啦。哦，我有代志想要甲你讲。好。你即个回来安算点偌久啊？哦，无一定呢，因为我是 freelancer， 所以是看倒一个国家互我 case， 我就飞过去。哦，安尼对于卡廷的安排，你敢有啥物想法？我进前是有听伊讲，伊想要出国学化妆，我是感觉应该要尊重伊的决定。恁阿兄遐尼少年就走啊，互人感觉足遗憾、足毋甘的。阮查某囝对伊的感情，买伫都无法度放下，这互我真烦恼。既然你对卡廷未来目标拢是伫咧国外发展，安尼我就建议你趁即个回来吼，甲代志拢安排好势。
其实我即摆转来，嘛是按算甲阮阿兄的遗产处理一下。像迄间厝，我就是按算甲伊卖掉，然后迄笔钱大家就分分的较清楚啦。啊，你会当安尼想真好，清清楚楚，对大家拢好。若有啥物需要斗相共，随时来找我。哦，安尼你较早休困的。多谢阿伯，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爸，搞啥？有我，你过来坐。什么代志？我之前一直无好好问你，台北迄间厝你按算要安怎处理啊？还阁偌侪贷款爱还？这你唔免烦恼啦。恁好在生的时阵，替你设想甲真周到，伊互家庭去退工人价，就是为着要减轻你的负担。假使你阁想要经营事务所，摆当另外替你找所在开公司。要毋过家庭的代志，你袂当一直拖咧无要解决，安尼毋是办法。你是毋是走去问工人家什么代志啊？因是亲兄弟，工人家是要照任何为原做，你无立场反对啊？花地我唔管，厝我袂赔，若卖掉，家庭就无所在通住。工人家伫国外食头路啊，家庭嘛甲伊讲，伊想要出国读书。因是一家人，你无资格去干涉因的意思。我甲家庭嘛是一家人啊。有我。爸，我甲家庭之间的代志，你敢袂互我家己解决？你有解决什么啊？工课这么无稳定。你甲家庭的关系嘛愈来愈歹，完全无改善啊！趁伊监护人伫，你赶紧甲迄间厝处理掉。应该互家庭迄半就互伊，伊想要甲工人家出国，就互伊出国啊！我唔相信工人家啦，伊逐年飞来飞去，日子过得乱七八糟，这款人哪有可能好好照顾家庭？你甲任何无登记，你无监护权啊！迄个工人家才是家庭的法定监护人。你只是外人，你凭什么干涉家庭人生要安怎过啊？你只是替家庭做借口，因为你思念人和，所以你规工将家己关伫迄情绪内底。即马所有人拢向前行，唯惊袂出的人就是你呢。我甲你讲，我这世人上欢喜的代志，就是甲林豪做伙，我就是无想要甲伊放袂记的安怎？也是你叫是大家拢甲你共款，带一个袂记一个。我伫甲你讨论代志，你敢一定爱安尼讲话？你毋是在甲我讨论代志，你是要我接受你的受罚呢？凡说你甲家庭感觉，甲林豪放袂记，甲厝卖掉，日子就会继续过。要毋过这是恁的选择，我甲恁无共款。因为我爱林豪，我对伊的爱袂因为伊走就消失啦。我就是要甲伊藏在心内一世人，只要是甲伊有关系物件，我拢会掠条条。因为只有我会记的。林豪才是有来过这个世界，所以谁拢免想要逼我甲伊放袂记。应该快快，咱来倒。啊？林家姐，想要到你这么热情哦。啊，不过国外的人毋是拢安尼。你在创啥？我要做直播啊！你毋惊红妹哦？你要趁钱，我嘛要趁钱啊！阮阿兄毋是留遗产互你？伊留的是这间厝。伊趁遮侪年，只有这间旧厝哦。这个地段袂歹，卖掉应该嘛有2000万。你以前在我的心内，迄瞬间女性，我真是足失望。是毋是为着钱？什么人约你，你弄出来？我敢真正是袂见小的查某囡仔，我敢有遮尔凊彩？回
笑脸。当你卸下冒险，回到这房间，以前的以前都开始怀念。从一个无言，心里几种语言。当你在我们间像不曾走远，过去都时过境迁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边，去听了小候鸟咖啡的再远，终究还是回到那原点。